孩子咳嗽啊，别乱吃药。北京儿科中医张健有更好的办法。孩子咳嗽呢，别乱吃药，小心呢越吃越坏。我是北京中医儿科医生张健，我来告诉大家更好的办法。不管孩子是过敏性咳嗽、变异性哮喘咳嗽、干咳、湿咳、支气管咳嗽、夜咳，病程超过4周的慢性咳嗽等，反反复复咳嗽不好治，不用再到处求医问药。从今天开始呢，我就是您家孩子的家庭医生。我们中医儿科在诊治疾病时，更注意辨证施治，根据不同的孩子的体质、年龄、性别等进行针对性治疗，而不是一概而论。把您孩子的情况跟我聊一聊，或许帮助孩子打败疾病的方法，很快就能找到了。